大家好，我是飞哥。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的是 PR 一键安装所有插件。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插件的大小，它的呢是有7个多 G 的一个体积。然后呢，我们先说明一下，这个插件的用途。我们在制作视频过程当中呢，我们经常会遇到一些，需要添加一些效果的这么一些，包括这个转场呀、视频效果呀，还有它的一些调色呀，包括文字的这种，相应的一些插件。而我们不装插件的话呢，我们的这个 PR 自带的这些插件的效果非常的有限，而且是非常不够用。嗯，所以呢，就是这种转场插件呢，预设有我们这一个插件就可以了。我们的插件都包括了哪些内容呢？我们带领大家先去看一下我们的呃这个插件的内容。你看，这是比如说新增的1000种抖音专门转场，对吧？包括18组的这种调色预制，还有23个金属文字动画呀等等这种调色预制啊，包括很多的一些New Blue 是吧？包括我们这些调色插件，对吧？都是支持的防抖插件呀，这种很多很多的这种插件，我们可以慢慢的往下看一下，包括输出插件呐，包括这种摄像机摇摆啊，这种美化呀、模糊啊、蓝宝石啊、磨皮啊、降噪呀，等等等等，很多的这个插件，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有很多很多的插件。好，我说了这么多呢，不如给大家演示一下关于插件的一个安装。我们在安装的时候呢，就可以了解到我们这个插件。首先呢，我们以管理员身份呢对它进行一个安装。此时呢，这里会让我们选择我们软件的一个版本。如果我们电脑上装着2个版本或者是1个版本的话，它默认的话呢，会选择我们的高版本。如果我们的有例如装着2个版本，有 PR 这个2015呢，它这里也都会显得出来。我们可以针对性的选择我们的这个软件进行安装。这个安装呢，一般是要求我们的默认的路径，就是软件的这个我们可以打开一下，这是我们软件的这个插件目录。这个我们自己安装，去网上下载一些这个转场啊、滤镜啊，都是也要安装到我们这个插件目录底下的。这里呢，它就是默认的，不需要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安装。好，我们点击下一步。这时候我们就来到了我们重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呢有只装常用插件，还有安装所有插件。这个是有什么区别呢？就是我们在安装的时候呢，可以看到这有很多这个是像这个就是前面没有打对勾的，我们可以自定义去给它勾选上，也可以取消掉我们不要这些插件，我们就不需要安装这些插件了。如果我们需要安装这些插件呢，如果我们电脑上已经安装了一些插件，有重复的，我们就不要选择它了。好，这可以我们自定义安装，我们也可以选择全部安装。如果电脑配置足够好的话呢，我建议大家把这些插件都安装上，对于我们制作来说是非常好的。好，我们可以看到，我拉一下，这有这么多的插件，如果我们自己去在网上一个一个找的话呢，也是相当耗时的一件事情。而且我们也对这个插件的一个认知呢比较少，所以呢就是说，即便是找也没有方向，也找不全，所以呢这个插件呢就为大家诞生了。我们做了汉化，然后呢这个包括这个插件的这个目录呢，包括它等等等等这一些设置呢，都不需要我们去了解，我们只需要点击继续一键安装就可以了。这里呢属一机一码的，只限一台电脑使用。这里要说明的一点就是，任何梦想呢都需要财力方面的支持。我知道大家也想免费获得这个软件，但是呢这个插件呢确实是付出了大量的心血，所以呢不能免费。
但我们能做到价格最低，大家都能接受的一个价格，就是45元就可以购买了。好，大家可以拿出手机微信扫一扫，加我们这个号码，这个加上之后，如果不想购买的朋友们呢，大家也就不要加了。这个就是45块钱，真的是不多，而且就是吃一顿饭的钱，你想想，你可以用上一辈子，这多值得一件事情啊！一辈子用45块钱正版，而且长期维护和更新。好，废话不多说了，大家可以暂停，加一下这二维码去联系我。接下来给大家进行一个安装。好，这里呢是以前安装了旧的版本，这里呢它会自动帮我们删除旧的版本，去安装我们的新的版本。我们只需要耐心的在这儿等一会儿就可以了。这不需要我们去手动的调任何的参数呀，包括任何的安装呀、任何的破解呀，通通不需要。我们只需要在这等待就可以了，它就自动。我们这款程序呢，就将所有的这种 PR 的插件就给你全部安装完毕，真的是为对于后期工作人员来说呢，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插件。希望大家呢也我为大家提供帮助的同时呢，也希望大家能认可，也能让自己的付出有所回报。好，谢谢大家的观看。然后呢，我们在这里可以等待一会儿，等待它的安装完毕。这个是真正的要说明的一点，就是退出我们的杀毒软件。安装的时候一定要退出我们的杀毒软件。为什么要退出呢？因为360你也知道，很多对于我们的一些插件呢都是经过破解的。如果不退出的话呢，它可能就会对你一个误报和拦截，破坏我们的这个插件的这个完整性，以及有可能就会直接通过杀毒软件把很多的一些效果直接就给你删掉了。所以呢，要退出我们的杀毒软件，再进行一个安装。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会儿。插件不在乎多，只要我们只选精品就可以了。这个插件真正的是非常好。好，我们插件就这样就安装完成了，非常快而且非常好。我们点击完成之后呢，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 PR 去看一下。去带领大家去看一下我们的插件都安装到哪里了，而且是这些插件都有什么效果，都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个预置。好，我们新建一个项目，点击确定，点击试。我们随便导入一个素材，找到我们的这个高清实拍素材，例如我找这个人物类吧，农业类吧，草原。好，拖拽到我们这个素材，这是我们的这个草原的素材。然后呢，我们可以在哪可以看到呢？在我们的这个可以看到了吗？音频过渡，包括我们的这个 BCC 的一些插件，可以看到了吧？这些都是我们的这个装的一些预设的插件，这些都是，包括我们在这个剪辑帮助，这里都可以看得到。看。这有很多很多的这种转场效果，这些都是外置的，如果你不装的话，它是没有的。包括我们你看，有很多的这个，你比如老照片调色呀，视频这个简单的一些视频按角啊，对吧？这直接就可以拖拽上去用的。我们这些有了这些效果之后，直接添
添加上面去都是可以的。好，包括抠像工具啊，对吧？像这个工具，它都是外置的，我们可以在效果面板进行打开，对吧？这个是抠像的，大家也都知道。包括人物美像啊、人像修饰啊，对吧？这很多的效果都是我们预设的。好，这个插件呢有7个多 G， 大家可想而知，它的这个功能是非常强大的。包括我们会多出一些这个基本图形里边的一些文字特效。这个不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全部的，我们可以拉大一些去看一下，这会多一些这种字幕的一些模板。好，关于这个插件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还是那句话，好的东西呢，有价值的东西呢，也都是别人经过努力开发的。然后呢，这个不是免费呢，也希望大家能理解，毕竟付出了大量的心血在上面。但是有一点，大家要明白，任何这个东西确实是有价值的。还是有一句话送给朋友们，造船的事交给我们来做，因为我们是专业的。你作为设计师呢，你就专门的去研究技术，然后你只管扬帆远航就可以了。然后这个船呢，这个插件呢，交给我们专业来做。而你呢，作为设计师来说，去使用这些插件，去体验这些插件，只需要仅45块钱就可以终身来获得这款插件，你说值不值吧？自己来决定。好，谢谢大家的观看，我是飞哥。